各位同学，我们接下来呢，已经做好了一个舞台的背景，这个说明页跟一个比赛面。那当然还有一个结束，就是你赢或输的，对不对？赢或输的，我们就跑到这里来，赢或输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在这个舞台的程式码呢，就是刚开始的背景变成说明页，然后它就一直反复播放音乐，然后等到空白键被按下的时候，这个声音就停掉，因为它会把这个物件的其他程式关掉，变成它的比赛页。然后可回收呢，就是显示这个固定的位置，它比赛的时候隐藏，预期的时候显示。好，那这边的一般垃圾呢，也是停止比赛的时候隐藏，然后预期的时候显示。然后这边的题目呢，就是我们最常用的，你造型编号随机取数定位，然后往下跑到-170的时候，它就会分成3组，所有每一个东西得分扣分这边就是删除。那它这个条件呢，其实我们都讲得很清楚了，就是你只要碰到对的就是加分，碰到错的是扣分。然后这个是比赛页的时候显示，然后变数重新归零。好，那停止比赛的时候，这个物件就停了，就不能用了。那向右向左，那这个就是出现赢或输的部分。可是各位同学，你们看到这里有一个，我把它放大，你会发现它这个计时器会一直跑。这个比较不是符合我们的需要哦，当然你可以把它关掉。那所以我们会修改这个计时的功能。计时的功能呢，我们在这个部分呢，我们想要把它变成用倒数的部分。那如何做倒数呢？那我们就是把这个计时器呢的功能呢，我们的计时器功能现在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呢就把这个计时器我们用变数来取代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建立一个变数的计时器，具有变数的计时器。好，这个建立一个变数的计时器之后，刚开始呢，我们就把计时器设为0，然后呢，我们要做什么事呢？我们就是要回来这里，我们呢在滤期这边，我们重新整理哦，在这个赢或数就这样而已，我们会多一个滤期，然后呢，我们做一个事，就是我们每隔1秒钟的时候，重复一件事哦，每隔1秒的时候，把这个变数呢改变1。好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变数计时器打开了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侦测的计时器给关掉了，因为我们可能会把这个换掉。好，然后你来看一下哦，我们这边就有一个计时器了，对不对？现在这个计时器的功能它是属于正数哦，什么意思？你来看一下，按滤期的时候，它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对不对？那也就是说，你可以想一下然后我们现在这个做好计时器之后，其实可以把这个变数放到这里来，停止。好，你们看到计时器就已经停了，然后这个计时器就已经不会是它了哦，因为这个计时器它是不会停的，它就一直跑。我们要去找变数的计时器过来，如果计时器大于60的时候，那你可以显示的是倒数，就是59、58、57。那要怎么做呢？你就是要把这个，如果你要设倒数的话，这个计时器就不会是大于60哦。我们先做一个正确的，好，这是正数的。好，正数的部分呢，
就会这样按执行，它计时器就开始执行了。如果你觉得这样子一开始它就执行的话，你会觉得它计时很怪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也可以一样再多一个等待，直到空白键被按下。所以这边你可以做一个侦测控制，等待直到空白键被按下，这样子它就不会一开始就计时哦。你来看一下哦。原本现在计时器按开始，现在计时器没有在跑，我按空白键，有没有？计时器才开始跑。好，就是这个是我们的计时器的功能，我们不用它机内建的计时器。然后这样子，然后我如果要正数的，现在是这样就做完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除了计时器我做好了之外，大概要几分啊？好像10分耶，有点难。6，应该有机会吧？这个做完，我们接下来加音效了，开始教答对答错的音效。8，应该有机会得分吧？应该会过关。9、10，没有差一点。啊，还有一个，哇，输了。好，没关系。那接下来呢，我要做的是音效的部分，计时器的部分我现在做好了。好，就是把这个部分用成变数来取代，不用内建的，因为内建的它会一直跑。这是正数的部分。另外，我们回到了一个题目的这边，我们题目这边，我们现在要在做的是这个答对答错的音效。那答对答错的音效呢，我们就利用广播的功能。广播的功能就是这边事件，你可以做一个广播。好，那就是答对，广播答对。另外一个呢，你就现在把这个答对的部分都放在改变加1的地方。好，来再复制。我可能要一直复制。减分的就不能放哦，减分的都错。加分。好，减分加分。好，那现在还有一个是减分的，所以我这边呢还要再多一个，新增一个讯息。这边好了。好，答错的部分复制，丢到减分。这边减分。好，那我都做好了哦。那所以说，我们现在如果把每一个答对答错都做好音效之后，我现在只要在这边，当收到了答错的时候呢，我这边去找错的，要去找。效果。好，这个是答错，然后再找一个答对的。
这是答对，这是答错。好啊，接下来回到程式，我在题目这边，如果答错的时候，我这边就可以播放音效。这是要去切换哦，这是答错哦，所以答错应该是这个。然后呢，你可以这样子，然后在这个部分，然后再一个答对，刚说到答对，那这个呢就切换成好，来看一下哦。好，按空白键，开始计时，然后我这次是有音效咯。好，我现在故意弄错的哦，好，这是对的。如果你觉得你希望能够出现文字的回馈啊，那我们可以这样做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可回收的地方，当收到了答对，当收到答对，应该是答错吧？好，当收到答对的时候，那我就说，很棒。那如果说他答错呢？那这边呢，再加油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好，这是答错。好，所以呢，就是这样。如果他答错的话，就是不是我，也可以。好，然后这边呢也可以做，应该也可以不用这样了。好，然后这边也是看你要不要做，同时做答对答错。当收到答对，然后你就可以说就是我了。那答错呢？再加油。好，我们现在目前的专案呢，原则上就做到这里了。来看一下哦，开始，空白键，好，可回收。怪怪的哈，我们应该不要把，只要一个人说就好了，所以我们就不要好了，这样就不要了，这样就好了，就不要文字了。如果文字的话，这样就好了，只要答对答错音效，然后呢，题目，好，收在这里呢。我放在这里好了。1秒，我不知道这样可不可以，看看。好，看一下，答对。没有，因为分身已经删除了，所以不会有文字。好吧，就先这样好了。
我想到了，我可以用这个广播讯息并等待，不要用广播，因为广播它不会回来，所以我应该是把广播答对并等待，然后这个移掉，然后这个放到这里，所以我不应该用答错这样，因为它这样子的话都会看不到文字，所以呢，我再用广播答错并等待，放过来，好，然后这个换掉，放成这样，然后接下来是这个答错，广播答错并等待，这个移走，这个加分的，所以是广播答对并等待，好，放这样，这样子应该就会有文字了。答对，对，没错，这样就对了。苹果，好，如果是答错，选错了，好，可是这样一定会，这样应该会过不了关吧？好，就这。